据新华社报道，当地时间2021年9月14日，新加坡总理李显龙会见对新进行正式访问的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王毅转达中国领导人对李显龙的亲切问候，表示中新建交30年来，两国关系始终保持发展势头，成为本地区一个重要的稳定因素，这得益于两国领导人的战略引领，得益于两国各界人士的共同努力，也得益于新方始终能够客观理性看待中国的发展变化，善于从中国发展中找到合作机遇，争取双赢前景。中新与时俱进的全方位合作伙伴关系定位恰如其分，中方愿同新方在后疫情时期进一步增进互信，深化交流，在变局中营造机遇，在乱局中保持定力，进一步推进两国各领域互利合作，为地区乃至世界的和平稳定与发展贡献力量。王毅指出，中方将坚持睦邻友好，同东盟国家继续深化合作，开辟中国东盟关系的新前景。我们愿同东盟国家加快商谈南海行为准则，共同办好中国东盟建立对话关系30周年纪念活动，维护以东盟为中心的成熟地区架构，同各国分享发展红利，推动地区实现共同发展繁荣。李显龙请王毅转达对中国领导人的诚挚问候。李显龙表示，新中建交以来，两国各领域交流合作成果丰硕，新方珍视新中关系成就，希双边关系得到更大发展，打造新中关系的新时代。过去30年，东盟和中国关系全方位提升，这符合双方根本利益，也促进了地区的稳定开放与合作。新方支持东盟国家和中国一道办好30周年纪念活动，巩固开放的地区合作架构，为双方提供新的发展机遇。中国在过去40多年里取得巨大成功，承担的国际责任也随之上升，希各方同中方实现良性互动，合力建设全球化时代的地球村，推动世界长远可持续发展。值得注意的是，就在8月3日，李显龙警告美国不要咄咄逼人地挑战中国，称美国正接日益强硬的对华心态可能非常危险。他表示，美国的态度已经从遵从一种与中国良性竞争的方式转变为美国无论如何都必须赢的观点。李显龙强调，中国不会消失，这不是苏联，他希望美国在快进之前小心掂量一下，因为这是非常危险的。